罗谈到了本场比赛，虽然 C 罗打入两球并且助攻一次，但尤文图斯还是连丢两球，被帕尔马3-3绝平，领先优势缩小到了9分。葡萄牙巨星赛后谈到了比赛，并且表示并不需要担心球队目前的状况，全队都有信心，这就是足球，我对进球感到高兴，但对结果则不是这样，帕尔马等待我们犯错，而我们在最后几分钟有点退得太深了。C 罗赛后说道，最近几场比赛，尤文图斯先是艰难逆转拉齐奥，然后0-3输给亚特兰大，被淘汰出意大利杯，接着又在意甲主场被帕尔马绝平。 C 罗也谈到了这个问题，我不认为这和健康水准或者额外训练有任何关系，这就是足球，每个人都研究尤文，因为我们是最好的球队，他们试着研究击败我们的方法，但我们只需要保持冷静，我们并不担心，因为我们相信球队，相信我们的技术，还有我们的教练组和工作人员，不需要担心。瓜迪维亚责编不